奉上旨意，流放女眷半炷香内自选军户婚配，挑不完的全都送去杂役处。我不是在实验室吗？这是哪儿？妹妹，别怪姐姐心狠，这流放之地，你这身子骨可受不住。这个细皮嫩肉的，姐姐挑走了。这个脸上有疤的活阎王，就留给你吧。那就是霍征，听说他一夜砍了20个逃兵，连百户都敢砍，太吓人了。苏二小姐落在他手里，肯定活不过这个月。活阎王，这分明是顶级人形更电机啊！妹妹，你怎么吓傻了？这位军爷看着是凶，但有把子力气，不会让你饿死的。我没打算娶妻。姐姐好眼光，挑了个细狗，是打算让他给你吟诗作对当饭吃，还是遇到野兽把他扔出去拖延时间？你骂谁是细狗？他们都怕你，我不怕。你带我回家，以后我养你。你养我？收起你的小心思，我家里一贫如洗，没粮食给你吃，受不了苦就离开。一言为定，你不赶我走，我不嫌你穷。走吧，夫君，回家。随你。哎，你放我下来，我自己能走。少废话，太慢。得意什么？明天你就得跪着回来求我。征儿，这是哪儿来的姑娘？上面发的媳妇儿。极品微酸性黑枣，发财了。姑娘，委屈你了，家里就剩半碗野菜康福了。我不委屈，娘，这地方太棒。相公，别愣着了，跟我去后山，咱们今晚加餐。哎，别乱跑！你在干什么？你疯了，快扔掉！这是毒菌和臭草，村里张屠户的儿子就是吃这个死的。那是他们傻，分不清红伞伞和牛肝菌。相公，你这大体格子还怕我毒死你不成？信我，今晚让你吃顿好的。这真的是那碗拉嗓子的康鱼。娘，相公，吃饭啦。吃饱了吗？锅里还有。哎呀，我的好妹妹，姐姐来看你了。林和，你哪来的肉？刚流放过来就学会偷汉子偷东西了？怎么，你家那细狗不行，供不起你吃饭，跑我这儿来讨饭了？你个贱人！粗逼庶女，竟敢对嫡姐不逊！我替你爹教训你！滚！哇哦，相公，你刚刚掰棍子的动作帅呆了。以后他们再欺负你，你躲我身后就是。跑了。土壤板结，缺氮缺钾，种草都费劲。千金大小姐，碰这些脏东西干嘛？相公，这地是你种的。我说过，跟着我只能受苦。那是你方法不对。相公，去拿锄头。今天你听我指挥，我保证这地半年后让你收粮食收到手软。怎么弄？第一步，深翻土，至少1尺半。这体力，这腰力，不种地真是暴殄天物。第二步，改平种为齐垄，土堆高3寸，间距1尺。你怎么懂这些？我在京城不受宠，被官柴房，就爱翻古籍，一本叫《齐民要术》的，我全背下来啦。你不信吗？信。你想怎么种，我给你出力。每隔7天翻多一次，发酵半个月，等肥料变成黑褐色、松散无臭味，就是最好的底肥。哎呦，
霍家小子，你这是发什么疯？地哪有这么重的？那河底的泥会把庄稼根冻死的。就是，这分明是在折腾霍征呢。你看那地翻得乱七八糟，今年秋天霍家怕是要饿死喽。妹妹，你要是不会种，跪下来求我，我分你一把粟米种也行。各位叔伯婶娘，你们种地亩产最高不过100多斤吧？100斤那是好年景，这荒地能打80斤，就算老天爷赏饭吃了。那你们就睁大眼睛看好了，我今天这几筐雾肥和骑龙法下去，半年后这块地的产量，我保底让它翻2倍，甚至3倍。要是种不出来，我临河跪下来给你们磕头；要是种出来了，以后这村里的地都得听我的规矩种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，到时候饿死了别来借粮。你刚才是赌气，还是说真的？当然是真的，不过我们要种的不是普通的粟米，只要肥料跟上，就这玩意儿，别说200-300斤，亩产1000斤我都敢给你弄出来。香哥，你刨这猪藕藤干什么？这东西人不能吃，生吃嘴巴会肿，煮熟了又涩又噎人。那是他们不懂怎么吃。只要在地窖里放几天，再放进火盆里烤熟，它能软糯香甜的让你把舌头都吞下去。相公，你知道这东西最可怕的地方在哪儿吗？在哪儿？1亩地能产3000斤。多少？3000斤。从今天起，你负责出力开荒，我负责动脑子，咱们要发大财了。去旁边石头上坐着，告诉我往哪儿挖，剩下的力气活你男人来干。扦插的时候要斜插，入土5到8厘米，牙眼朝上，株距30厘米，藤距60厘米。插完立刻浇透定根水，成活率能到95%以上。这是猪拱藤的味道，这真的是地里挖的那个？老天爷啊，这简直是仙丹啊！我不吃了，这不是人吃的猪食。糖块烧焦的香味，谁家在吃这么金贵的东西？是林河孙希彤，不可能，他凭什么？正儿没打到猎物吗？山里的兔子都被饿疯了，跑得比箭还快，只捡到3个野鸡蛋，给你留着。别愁了，我有办法弄到吃的。你能有什么办法？这戈壁滩上除了沙子就是石头，能吃的都被挖光了。我昨天砍柴的时候，在阴托看到了几株野根，葛根的淀粉含量能达到30%，挖回来做成葛根粉，够我们吃半个月，还能卖钱换农具。野葛那东西根扎的比老槐树还深，挖一根能累死人。而且我听说那玩意儿又苦又涩，咽都咽不下去。那是他们不会处理，只要把苦皮削掉，反复洗浆沉淀，做出来的葛根粉晶莹剔透，滑嫩爽口，比粟米糊糊好吃10倍。走，相公，跟我上山，你负责出力挖，我负责找，保证今天晚上咱们能喝上热乎的葛根糊糊。我来扛，你带路，小心脚下的石头。找到了，就是这个，看叶子的形状，出粉率最高。别急，葛根是横着长的，顺着主根的方向往两边泡，别往下硬砸，容易把根弄断。歇会儿吧，看你累的，汗都流进眼睛里了。不用，我不累，早点挖完早点回去，娘还在家等着。你哼的是什么？调子挺特别的。随便哼的，家乡的小调，很好听。这么多够咱们吃好久了。可是荷儿，这东西到底怎么做成你说的那个粉啊？娘，您看着就好了。第一步，先把葛根洗干净，削掉外皮。接下来把葛根捣碎，越碎越好，这样淀粉才能充分洗出来。我来试试，你歇会儿。还是我来吧，你这点力气，捣到明天也捣不完。这一步是洗浆，把葛根里的淀粉洗出来，要反复洗3-4次，直到挤出来的水变清为止。好了，现在把樟叶静置1夜，让淀粉自然沉淀。
明天早上把上面的清水倒掉，剩下的就是湿淀粉了。折腾了一晚上，快歇歇吧。我去煮点葛根块，咱们垫垫肚子。娘，别煮野菜汤了，咱们今天挖了这么多葛根，煮点鲜葛根块尝尝。天哪，这么好吃，比粟米还甜。或者，你以前在军营里是不是经常吃不饱？边关粮草经常被克扣，饿极了就啃树皮、吃草根，甚至连战马的饲料都抢过。那你脸上的疤……睡吧，明天还要晒葛根粉，还要去镇上卖。这道沙的来历，我从来没有跟任何人说起过。可为什么对着这个突然闯进我生命里的小姑娘，竟然有点想告诉她？霍征，快来看，淀粉沉淀好了，太完美了！把上面的清水慢慢倒掉，然后把湿淀粉挖出来，摊在竹屏上，放在太阳下晾晒，晒到用手一捏就碎，就是成品葛根粉了。太好了，这么细腻的葛根粉，肯定能卖个好价钱。卖，我们自己都不够吃。放心，我们留5斤自己吃，剩下的10斤拿去卖，卖了钱咱们买盐，买新的铁锄头，再买点细面和大骨头，给娘补补身体。我去镇上卖，你在家陪着娘，路上不安全。不行，我跟你一起去，我知道怎么推销，能卖高价。你一个大男人，不好意思吆喝。卖葛根粉了，清热降火，美容养颜。这不是葛根粉吗？这东西又苦又涩，吃了还拉肚子，谁会买？赶紧拿走，别挡着我做生意，晦气！王掌柜，话可不能这么说，我的葛根粉跟别人的不一样，是经过3次洗浆、2次沉淀的，一点苦味都没有。不信，我冲一尾给你尝尝，不好吃不要钱。咦，真的不苦，滑溜溜的，甜而不腻，还有一股桂花的香味儿。给我来碗尝尝，来一碗，给我孩子带一碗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么香，我在马车上都闻到了。回夫人，这是野生葛根粉，清热降火，润肠通便，还能美容养颜，调理气血，最适合女人和老人吃了。太好吃了，口感爽滑，甜而不腻，比那些燕窝鱼刺还合我胃口。给我称5斤，我要带回家慢慢吃，再送一些给我的姐妹。好嘞，5斤葛根粉一共250文。不用找了，以后你有这么好的东西还来这里卖，我都包了。哟，这不是我的好妹妹吗？你们不是在流放地等死吗？怎么还跑到镇上来了？这些东西不会是偷来的吧？就是一个流放的贱籍，哪来的钱买这些好东西？是偷的，我这就去报官，把你们抓起来。姐姐说话可真难听，我们凭自己的力气赚钱，光明正大，不像某些人只会沿街乞讨，连顿饱饭都吃不上。哎呀，这大骨头熬汤可香了，可惜啊，有些人一辈子都喝不上。林河，我不会让你得意太久的，我一定要让你付出代价。好久没闻到这么香的肉味儿了。上一次吃肉还是3年前过年的时候。谢谢你，荷儿，要是没有你，我和娘早就饿死了。谢我干什么？咱们是一家人啊！以后我会让你们天天都吃上肉，过上好日子。你放草木灰干什么？还留了张假纸条。等着看好戏吧。林婉今天吃了这么大的亏，肯定不会善罢甘休。他今晚一定会来偷葛根粉的做法，我给他准备了一份大礼。还是你聪明，那我们今晚就等着抓贼。不用抓，让他偷，让他吃点苦头，长长记性。林河，你这个蠢货！你的宝贝葛根粉和秘诀现在都是我的了。等我学会了，赚了大钱，看我怎么羞辱你！怎么样，偷到了吗？当然偷到了。你看，这就是葛根粉，还有制作秘诀。咱们明天就做葛根粉卖钱，肯定能发大财。这是什么东西？怎么这么难闻？不可能啊！我明明是按照纸条上写的做的，林河就是这么冲的。你这个蠢货！偷回来的根本不是葛根粉，是草木灰，还有那张破纸条也是假的。不可能！我明明看到林河把葛根粉放在那个柜子里的。没用的东西，连偷东西都偷不明白，我怎么娶了你这么个蠢货？现在好了，钱没赚到，还白忙活了一晚上。你打我！你竟然为了这点小事打我！小事？咱们现在都快饿死了，本来以为能靠葛根粉赚钱，结果被你搞砸了。你说现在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？都是林河那个贱人害的，我一定要报复他。景怀哥哥，咱们去李张大人那里告发他，就说他私藏财物，还用妖术害人。李张大人最恨这些会妖术的女人了，肯定会把他抓起来的。好主意，咱们明天一早就去。我就不信这次还治不了。都给我搜！敢在老子的地盘私藏御赐之物，反了天了！
李正大人，您看，他们吃的这等金贵甜美，绝对是用私藏的金银买的。按律当杖责50，没收全部家霍当。征，你想造反吗？老子可是朝廷任命的李正。相公，别脏了你的手，让我来。李正大人，这就是我嫡姐说的御赐金银，您要是眼瞎，不如捡起来看看。这他娘的不是猪狗藤吗？林婉，你个小贱妇敢耍老子！不可能！他刚才明明在吃流着蜜糖的金贵吃食，没见识的蠢货。这叫番薯，它最厉害的地方在于极其耐寒，1亩地能产3000斤。亩产3000斤，这是泼天的官运，是通天梯啊！林和，此话当真？到时候大人您拿着它去邀功，就说是您偶然寻得的天降向瑞，这功劳是我的，当然是我的。哎呀，霍家媳妇真是有大造化的人呐！李正大人，你别信这个贱人的鬼话！放肆！竟敢在此妖言惑众，污蔑天降祥瑞！来人，把这个诬告良民的疯妇给我嫁出去！再敢靠近霍家半步，绝不轻饶！戏看完了，咱们该下地干活，准备种祥祥赚大钱啦！好，听你的。不愧是猛将，这爆发力简直像头狼。霍征，先歇口气。放地上就行。满脸是泥，当心流进眼睛里。这种粗活我一个人半日就能干完。你去把那些藤蔓剪成段，别在这碍事。好，那我去了。你当心些，别累着。这女人。洗手。我自己来。拿出来。娇气。千总赏的上好金创药，受了刀伤都舍不得用。忍着点儿。你老实告诉我，你嫁过来到底图什么？我图你是个活生生的男人，不是个废物。高门大户的后宅有多脏，你没见过，我清楚得很。我宁愿跟着你在这吃糠咽菜，也不愿去给那些虚伪的老爷们做玩物。你不嫌我笨手笨脚，我就安安心心做你的霍家媳妇。记住你今天说的话，这药留着，以后粗活放着我来。只要我霍征还没战死，我碗里有一口干的，就绝不让你喝稀的。这曹涵真是该死的迷人。怎么了？扎到手了？以后小心点，衣服破了我自己缝，不用你动手。没事，一点小伤而已。哟，霍家大郎，你们是不是饿疯了？那猪狗藤也拿来当京戏良种？要我说，这娇滴滴的小姐就是个扫把星，尽出馊主意。霍大郎，你可别被这狐妹子给掏空了家底。再让我听见你嘴里吐出半个脏字，我不介意让你知道，这铁镐除了种地还能干什么。滚！军中粗人不会和妇人吵架，吓着你了？没有，霍征，你刚才很威风。这女人胆子怎么这么大？进贼了！嘘，别出声，院里进贼了，太软了。我去看看，你待在炕上，死都别出来。抓住了，是村西头的二六子。我已经把他反扭手臂绑在院外的老槐树上了，明早押送县衙。你没受伤吧？小毛贼伤不到我，睡觉。霍征，干什么？你刚才捂我嘴的时候，手劲儿太大了，我脸疼。下次我轻点儿。小贱人到底在挖什么金疙瘩？救命啊！你死要拉个垫背的！林文，你这蠢货！林和，退后，往东边跑，那里有我们前几天挖的防野兽深坑。霍征，别怕，我没事，就是腿有点麻。你是不是傻？你不要命了吗？
喝旧了，别动，我给你复位。我以为我护不住你了，护住了，你护得很好。霍征，你听好了，以后有我在，阎王爷也别想收你。这片山头，我临河养你。先松开，你的伤口必须马上处理，不然会感染。好，听你的。你疯了，腿不想要了是不是？我不扛，谁弄下去？你给我乖乖坐着，看着这些猪，顺便看着他。我下山叫人，我没回来之前，你敢乱动一下，晚上就别想上老娘的炕。好，我等你。老天爷，这全是你一个人干翻的？不是我，是我夫人寻了草药，制了药粉迷晕了他们。这几头猪是我夫人的功劳，也是她救了我的命。好孩子，好孩子。行了，别愣着了，赶紧把猪抬下山。那边的也一并拖下去。让开，那是我们家的猪肉。相公，快把那几条肥肉拿走。林婉，你是不是脑子被猪拱坏了？这猪跟你有1文钱关系吗？怎么没关系？要不是我把野猪引过来，你们能打到这么多肉吗？这猪肉必须分我1大半。林婉，你这丧尽天良的毒妇！你为了自己活命，把5、6头饿疯的野猪全引向你的亲妹妹。要不是我相公用肉身替我挡了一下，我现在早就被踩成肉泥了。天哪！故意把野猪引给亲妹妹，这心肠也太黑了！呸！毒妇！你这个蠢妇，你想害死我吗？相公，你要丢下我？跟着你只有倒霉！行了，别闹了，各位乡亲，这6头猪，我家只留1头，剩下的5文钱1斤肉，没钱的可以拿劳力来换，帮我家开1亩荒地，换2斤肉。林娘子仁义啊，活菩萨！都听好了，以后在这村里，我夫人的意思就是我霍征的意思。谁敢让他受委屈，先问问我手里的刀。现在知道疼了，白天党野出的时候不是挺威风的吗？不疼，只要你没事，把这条腿折在山上都值。闭嘴！什么死呀蛇啊的！我临河的男人必须长命百岁，全须全尾的。你说什么？你刚才说我是你的什么？没听清，算了。水放着，明早我到。荷儿，再说一遍，我是你的什么？听好了，霍征，你是我临河的男人，这辈子你的命归我管。霍征，下来歇会儿吧，雨太大了，太危险了。不行，不修好，屋里就全湿了。娘的身体不好，不能淋雨。荷儿，有你真好。有你也很好。林娘子，霍家兄弟，咱们来干活了。老天爷，这地里长的是啥玩意儿？林娘子，这不会是毒草吧？长得也太邪乎了。村长叔，这叫红薯，是能救命的鲜粮。这么大个儿，这一根藤上居然结了这么多，不仅能吃，产量比小麦高10倍不止。这东西要是推广到军营里，士兵就有救了。林娘子，这鲜粮俺们能种吗？有了它，村里冬天就不用死人了。只要大家尽心勤力帮我家开荒，等红薯熟了，我免费给大家发薯藤做种，还会手把手教你们怎么种。兄弟们，抄家伙，去后山给林娘子开地去！谁敢偷懒，我第一个削他！荷儿，你尽管放手去干，谁敢打你和这鲜粮的主意，我的刀绝不答应。老天爷呀，怎么这么旱啊！再不下雨，这红薯苗就全死了，我们全村人的希望就没了呀！我家就指望着这点红薯过冬呢，要是死了，我们一家老小都得饿死啊！我看啊，都是这个女人带来的灾星。自从她来了，咱们村里就没好过。先是野猪，现在又是大旱。你再说一遍！我没说什么。再让我听见你说荷儿一句坏话，我撕烂你的嘴！大家别慌。旱情虽然严重，但不是没有办法解决。林娘子，你有什么办法？这地里都快干得冒烟了，离河边又有2里地，挑水浇地根本来不及呀！就算全村人都去挑，也浇不完这么多地。我有办法把河水引到地里来。我们可以造一架水车，利用水流的力量把河水自动提上来，然后通过水流到地里，这样我们就不用挑水浇地了。水车？那是什么东西？我活了这么大岁数，从来没听说过。水往低处流，这是天经地义的道理，怎么可能往高处流呢？这就是水车的图纸，你们看。这是转轮，这是竹筒，这是水渠，水流冲击转轮，
转轮带动竹筒转动，竹筒把河水提上来，倒进上面的水槽里，然后顺着水渠流到地里。林娘子，不是我们不信你，这河水在低处，地在高处，水怎么可能往高处流呢？你这图纸上画的东西根本不可能实现。我看啊，还是赶紧挑水浇地吧，说不定还能救几棵红薯苗。大爷，您放心，我保证，只要按照我的图纸造出水车，一定能把河水引上来。要是失败了，我林河愿意承担所有损失，我把我家所有的粮食都拿出来分给大家。我相信荷儿，大家要是愿意干，我霍征什么危险我来担着。要是水车造不成，我和荷儿一起给大家赔罪。好，林娘子，我们信你一次，你说怎么干我们就怎么干，就算是砸锅卖铁，我们也跟着你干。太好了，首先我们需要一些会木工活的人，跟我一起去后山砍树做水，剩下的人负责挖水渠，从河边一直挖到地里。歇会儿吧，喝口水。看你累的，汗都流成河了。不累，早点把水车造好，红薯苗就有救了。我就说吧，这东西根本不可能成功，白费了这么多力气，还不如赶紧调水浇地呢。就是折腾了这么多天，一点用都没有。我看啊，林娘子就是在耍我们玩儿。大家别着急，是齿轮的尺寸有点偏差，我修改一下图纸，重新做几个齿轮就好了。霍征，你都熬了2天2夜了，去歇会儿吧，这里有我看着就行了。没事，早点把水缸修好，我才能放心。要是红薯苗死了，我们之前的努力就白费了。荷儿，你想知道我脸上这道疤是怎么来的吗？想，如果你愿意说的话。3年前，我还是边关的一个百户，手下有100多个兄弟。那次，蛮族偷袭我们的军营，我的兄弟们被包围在了山谷里。为了救他们，我一个人冲进了蛮族的大营，和他们的将领打了起来。那个蛮族将领很厉害，是蛮族第1勇士，他一刀砍在了我的脸上。我当时以为我死定了，可我不能死，我还有100多个兄弟要救。我拼尽最后一丝力气，一刀砍死了他，带着我的兄弟们冲了出来。可是最后还是有30多个兄弟死了，他们都是跟着我出生入死的好兄弟啊！要不是我指挥失误，他们就不会死了。都过去了，你已经尽力了，你的兄弟们不会怪你的。后来我的上司克扣军饷，还把战败的责任推到了我的头上，说我通敌叛国，把我贬为了流放犯，发配到了这里。我娘为了陪我，也跟着我来了这里，吃了这么多苦。荷儿，谢谢你，我和我娘早就饿死了，是你让我重新看到了希望。都过去了，以后有我在，再也没有人能欺负你和娘了，我们会越来越好的。走吧，我们继续组装水车，这次一定能成功。转！成了，真的成了！林娘子，你真是活菩萨呀！你救了我们全村人的命啊！林娘子，谢谢你，你就是我们的再生父母啊！以后谁要是再敢说林娘子是灾星，我第一个跟他拼命！大家快起来！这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，是大家一起努力的结果。要是没有大家，我一个人也造不出水车。不好了，大家快看，红薯叶上有好多青虫！这可怎么办啊？这么多青虫，根本抓不完啊！要是青虫把叶子吃光了，红薯就长不大了。别担心，我有办法。首先，我们发动全村的人，把家里的鸡和鸭都吹到地里来，让它们吃虫子。鸡和鸭最喜欢吃青虫了，而且它们的粪便还能当肥料。其次，我们熬制草木灰大蒜水，喷洒在红薯叶上，既能杀虫又能施肥，还没有毒。现在是红薯膨大期，需要大量的肥料。我们用之前沤好的农家肥，在红薯藤的旁边挖一条10厘米深的沟，把肥料埋进去，然后盖上土，这样
肥料就能慢慢被红薯吸收了。农家肥的配比是牛粪3份、羊粪2份、草木灰2份、秸秆3份，发酵半个月而成。这种肥料营养丰富，而且不会烧根，是最好的有机肥。今年的红薯肯定能大丰收，我看啊，亩产3000斤都不止。是啊，多亏了林娘子，要是没有她，我们今年肯定要饿死了。以后我们都跟着林娘子干，肯定能过上好日子。大家放心，等到秋收的时候，每家每户都能分到足够的红薯，再也不用饿肚子了。以后我们还要种更多的东西，赚更多的钱，盖新房子，让大家都过上好日子。荷儿，有你真好。有你也很好。王里正办差，闲杂人等滚一边去！林氏，看来你没敢糊弄本李呀。按照约定，这红薯我要留一半做种。留一半？你一个流放的贱籍，还敢跟本李正谈条件？这地里的鲜粮全都是朝廷的，本李正今天来就是奉公执法，全部拉走。王大人，您好歹给村里留点种啊！闭嘴！再多言，以意图谋反的罪名抓。既然鲜粮已经长出来了，你这通晓妖术的女人留着也是个祸害。来人，把红薯和藤蔓全都装车，把霍征和这女人也给我绑了，押拉入大牢，免得他们走漏风声，抢了本李正的功劳。我看谁敢动！霍征，你敢暴力抗法，这是诛九族的大罪！相公，别冲动。荷儿，对付这种蠢货，不值得你背上抗法的罪名。王里长，你想独吞功劳，杀人灭口，可以，但是你信不信，你今天把这些东西拉走，不出10天，你王富贵一家老小就会被县令大人全部砍头。你少危言耸听！你以为这红薯是野草，它储存不当，3天内就会发霉长黑斑，那黑斑是剧毒，吃一口就能穿肠烂肚。你把这毒物献上去，行刺朝廷命官，该当何罪？那我就把藤蔓带走，自己种。这才是最蠢的。红薯需要剪藤扦插，需要草木灰杀菌，需要特殊的杀土党配比，差一丝一毫长出来的全是空根。到了明年春天，县令要你推广种植，你拿什么种？种不出来，你就是欺君之罪。县太爷第一个拿你祭旗。王大人，你想拿政绩，我霍家想活命，何必鱼死网破？你想怎么样？这批红薯你可以拿走1筐去报喜，就说是你指导我们试种成功的，但我必须作为唯一的农技指导，你不仅不能抓我，还得配合我，帮我开荒扩种。只有产量上去了，你的乌纱帽才能越戴越稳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办。荷儿，有你在，是我霍征几辈子修来的福分。林娘子，你救了咱们全村的命啊！我说过，这红薯是要带大家一起种的。接下来咱们要甩开膀子大干一场了。第一，霍家后山几10亩荒地全部开垦，来干活的每天包1顿干饭，月底结算2斤红薯。第二，等薯藤长成，我免费提供技术指导，但秋收后每家得把收成的2成作为2种费交给我。第三，谁要是私自偷种乱种导致绝烧的，以后休想从我这里拿到一片叶子。干！林娘子指哪儿咱们打哪儿，谁敢不听林娘子的，唾沫星子都能淹死他！相公，你的腿伤还没好，我给你揉揉腿算什么？荷儿，你护着我，护着这个家，这流放的日子倒像是在神仙洞府了。这就神仙洞府啦！等秋收了，我带你赚大钱，建个青砖大瓦房，让你做个地主老爷。好，我给你打长工，一辈子那种。老天爷呀！1亩地足足收了4000斤，4000斤啊！我活了一辈子，从来没见过这么多粮食。林娘子，这可咋办啊？烂不了，我要教你们一门新手艺，变成能放1年不坏，还能卖出天价的金疙瘩。月莲花，千人佳话，似水中月，情意这金烛花。竹篱笆，木琵琶，枫桥月下。这是什么吃食？看起来真好看。这叫猪肉炖粉条，来，相公尝尝。我与月来闲暇，有你之前，我哭诉情来等。太
太好吃了，这简直是人间美味啊！红薯不值钱，但这种神仙粉条是酒楼饭馆的稀罕物。村长说，让大家加紧干，咱们要发大财了。2个流放犯穿得破破烂烂，来我这儿卖什么？赶紧走，别影响我做生意。掌柜的，借你后厨一用，我做的菜要是入不了你的眼，我们立刻就走，分文不取。宫桥月下，谁在弹唱？思念远方牵挂。那年仲夏，你背上行囊离开家。这是何物？爽滑金道，世间罕见。此物若做招牌，必能日进斗金。林娘子，你这粉条我全包了。独家供货，每斤80文，先付100两定金，以后每个月供货5000斤，价格随升就市。成交。流放3年，第一次突然手里有这么多钱，林娘子谢谢你，以后我就跟着林娘子干了。林娘子让我往东，我绝不往西。荷儿，你说要赚大钱，盖大瓦房，如今你全做到了，我霍征何其有幸，能得妻如此。你的命是我的，我要你好好活着，陪我长命百岁。林娘子，这是这个月的账本，咱们这个月一共卖了8000斤粉条，赚了35两银子，比上个月多赚了10两。太好了，李叔，辛苦你了。这个月给大家多发点工钱，每个人再奖励10斤红薯干。谢谢林娘子，我替大家谢谢你。大家知道了，肯定会更卖力干活的。张征，谁是林和？出来！我是他男人，你们想干什么？你就是霍征，听说你挺能打啊。不过我告诉你，在这清河县是我们聚福楼王掌柜的地盘。王掌柜说了，你们的粉条只能卖给聚福楼，而且价格必须降到30文一斤，不然的话就砸了你们的作坊，让你们在这里混不下去。聚福楼，好大的口气！我的粉条想卖给谁就卖给谁，价格我说了算，你们管不着。敬酒不吃吃罚酒，兄弟们，给我砸，把这里砸个稀巴烂！谁敢动林娘子的作坊，先过我们这一关。你们3秒钟，不然的话，别怪我不客气。你别嚣张，我们王掌柜不会放过你的，你等着，我们还会回来的。林娘子，霍兄弟，对不起，差点让他们砸了作坊。李叔别这么说，多亏了你们。不过聚福楼肯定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从今天起，我和李叔带着大家轮流守着作坊，谁敢来捣乱就打出去，我倒要看看他们有多大的胆子。大家都说说这事儿怎么办？王地主说了，要是谁敢把红薯卖给林和，就收回他的地。我们可惹不起他呀！这可怎么办啊？王地主，我们可惹不起啊！我们就没地方种庄稼了。可是要是没有林和，我们的红薯哪来的粉条？哪能过上现在的好日子？做人不能忘本啊！各位乡亲，我知道大家很为难，王地主势力大，大家惹不起。这样吧，大家可以把红薯卖给王地主，但是我希望大家记住，是谁教会你们种红薯？是谁让你们吃饱饭？是谁带着你们赚钱的？林和，识相的话就把粉条的配方交出来，不然的话，我让你在这个镇上混不下去。我让所有的村民都不把红薯卖给你，我看你拿什么做粉条。就是，只要你把配方交出来，我们可以给你一笔钱，让你后半辈子衣食无忧，你就等着喝西北风吧。林娘子，我们的红薯只卖给你，就算王地主收回我们的地，我们也不怕，大不了我们去开荒。没有林娘子，我们早就饿死了。我们不能忘恩负义。对，我们的红薯只卖给林娘子。王地主，你别太嚣张了，我们再也不受你的欺负了。就是，大不了我们一起去开荒，跟着林娘子，我们肯定能过上好日子。好，好，你们等着，我不会放过你们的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的信任，我保证以后一定会带着大家赚更多的钱，过上更好的日子。黑风寨的土匪今晚要下山劫掠，县衙的差役已经在路上了。我们只要坚持到差役赶到就行，大家分工合作，保护好自己和家人。霍兄弟，你说怎么干，我们就怎么干，我们跟土匪拼了！对，不能让他们抢走我们的东西。李叔，你带着几个人在村口挖陷马坑和绊马索。陷马坑挖3尺深，上面铺上树枝和泥土，伪装好。绊马索要拉在离村口50米的地方。林和，你带着妇女和孩子躲进地窖，准备好热水和布条，万一有人受伤可以及时处理。
其他人拿着锄头、镰刀和绳索，跟我在村口两侧的树林里埋伏，等土匪掉进陷马坑，我们就冲上去，用绳索和渔网把他们捆住，不要硬拼。兄弟们，冲进去，抢光他们的粮食和钱财，女人和孩子都给我带走！谁抢到的多，谁分的多。动手！县衙差役在此，土匪休走！思念远方牵挂，那年仲夏，你背上行囊里。霍兄弟，多亏了你呀！要是没有你，我们村就完了。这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，是大家一起努力的结果。还要多谢县衙的差役们及时赶到。霍征听令，你带领村民全歼黑风寨土匪，保境安民，功劳甚大。县令大人特赏银50两，绸缎10匹。县令大人有令，流放村村民齐心协力剿匪，有功于朝廷，特评出你们今年的赋税。太好了，不用交山了，今年能多存点粮食了。你和林娘子的功劳啊！要是没有他们，我们哪有今天？军营急令，北蛮子寇关，大举入侵，凡在籍军户伤愈小兵，即刻归队抗敌。违令者，斩立决。知道了，我1个时辰后动身。霍兄弟，你一定要活着回来呀！我们都等着你回来，我们还等着跟着你和林娘子过好日子呢。荷儿，我走了，你在家照顾好自己和娘，看好作坊和村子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你放心去吧，我会照顾好娘和大家的。我等你回来，你一定要平安回来。荷儿，对不起，军令如山，我必须得走。道什么歉？你是去保家卫国，又不是去送死。可还是放不下对你的爱过几个不下，日夜思念，心中的猜念。在军中当小兵，我只求苟活，但现在我有了你，我向你保证，我一定会留着这条命回来。等我立了功，我拿军功换咱们的良民身份，你在家等我。好，我等你。你记着，你要是敢死在外面，我就招赘10个8个汉子，住着你盖的大瓦房，花着你的你休想！这大瓦房的主人只能是我。活着回来。上！弟姐，保护将军！狗贼休狂！好一个猛士！你叫什么名字？先锋营小兵霍征，好一个先锋营小兵！本将记住你了。霍征，你斩杀敌将，救本帅于危难，实乃首功。本帅今日便拔擢你为正七品把总，赏银500两。你可还有什么想要的？大帅厚恩，卑职感激不尽，但卑职不要官位，不要赏银。卑职与妻子皆是流放罪己，卑职是个糙汉，受苦无妨。但卑职的妻子林氏，不过最负能在泥土里挣扎一生。卑职愿用这泼天的首功，只还大帅一旨，恳求大帅赦免我夫妻2人的流放罪己，还我妻子一个干干净净的良民身份。疯了吗？为了一个女人放弃前途，值得吗？值得。若无妻，霍征早是一具白骨。这功劳本就是他给的底气，若不能护他一生清白喜乐，霍征要这官温何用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好一个有情有义的汉子！本帅若让你寒了心，这仗以后谁还替本帅打？本帅今日不仅要特批上奏兵部洗掉你和你妻子的流放籍，这正七品把总的官位，你也得给本帅坐稳了。等朝廷的赦免文书下来，本帅放你半个月大假，滚回村里，给你那好媳妇风风光光的补办一场婚礼。卑职叩谢大帅天恩。荷儿，我带着干干净净的身份，马上就能回家见你了。天地光错，收获了一场又一场，而我们何时发芽？霍征，恭喜你啊，终于可以和你妻子团聚了。
我放你半个月的假，你赶紧回去吧，好好补办一场婚礼，别让你妻子等急了。卑职一定尽快回来，继续为大帅效力，为朝廷效力。好，我等着你回来，我还要提拔你当千早呢。不行，我不能坐以待毙，我得想办法帮霍征，帮边关的士兵们。他们在前线浴血奋战，我们不能让他们饿着肚子打仗，不能让他们因为没有药而死。李叔，我想建一些温室大棚，在冬天种蔬菜，你能帮我找一些人吗？温室大棚那是什么东西？冬天天寒地冻的，怎么可能种出蔬菜？我活了这么大岁数，从来没听说过冬天能种蔬菜。我有办法，你看，这是大棚的图纸。温室大棚用土墙做围墙，木架做锅架覆盖双层油纸，下面挖火道烧柴取暖，这样大棚里的温度就能保持在几度，足够蔬菜生长了。而且双层油纸还能保温，防止热量修失。真的能行吗？要是失败了，可就白费力气了。肯定能行，只要按照我的图纸建，一定能种出蔬菜。我以前在书上看到过这种方法，肯定没问题。林娘子，你真是神人啊！竟然能在冬天种出这么新鲜的蔬菜，这简直是奇迹啊！李大人过奖了，这只是一点小技巧而已，利用温室效应提高大棚里的温度，就能在冬天种蔬菜了。林娘子，太好吃了，脆甜可口，比夏天的黄瓜还好吃，能不能卖给我一些？我愿意出高价买。冬天能吃到新鲜蔬菜，简直是太奢侈。当然可以，李大人要是喜欢，我每天让人给您送过去。好，林娘子，我们听你的，我们也捐钱捐粮。我家里还有3袋粮食，都捐出去。就算我们自己少吃点，也要让士兵们吃饱饭。我也捐，我把我攒的银子都捐出来，给士兵们买药。首先，我们制作压缩饼干，把面粉、猪油、红糖盐按比例混合，揉成面团，然后切成小块，放进锅里蒸熟。这种压缩饼干能保存3个月，非常适合行军打仗的时候吃。1块压缩饼干就能顶一顿饭。这种高度酒精能有效消毒，防止伤口感染。蒜素很强的杀菌作用，能治疗很多疾病，比很多草药都管用。太好了，终于准备好了，明天终于就出发，把这些物资送到边关去。荷儿，边关太危险了，到处都是打仗的，你还是别去了，让李叔他们去就行了。你一个女孩子家，我不放心。娘，不行，这些物资怎么用，只有我最清楚。而且我想霍征了，我要亲自去看看他，我放心不下他。您放心，我会保护好自己的，我一定会平安回来的。好吧，那你一定要小心，娘在家等你回来，你和霍征都要平平安安的。大家再坚持一下，援军很快就会到的，我们一定能挺过去的。将军，你看，有车队来了，好多马车。荷儿，是荷儿，她怎么来了？霍征，我来了，我给你们送粮食和药品来了。荷儿，你怎么来了？这里太危险了，你怎么能来这种地方？我不是让你在家等我吗？我不来，你怎么办？你们怎么办？我放心不下你。有救了！林娘子，真是巾帼不让须眉啊！你这次不仅救了先锋营，更是救了整个边关。本将一定会向朝廷禀报你的功劳，朝廷一定会重重奖赏你的。将军过奖了，保家卫国，人人有责。我只是做了我应该做的事情。士兵们在前线浴血奋战，我能为他们做一点事情，是我的荣幸。粮食、药箱、棉衣。月莲花，千古佳话，似水中月，情迷着镜中花。凭什么？那座大瓦房，那些金银财宝，本来都该是我的，诰命夫人的位置也该是我的。林和那个贱人，凭什么拥有这一切？相公，好消息！天大的好消息！霍征死了，先锋营全军覆没了，林和成了寡妇了。真的，太好了！那我们这就过去，把这大瓦房和钱财全抢过来。他不能立户，这霍家的产业自然该由我们至亲来接管。林和，你个克夫的扫把星！
这是我家，滚出去！你家霍征早就死透了，你现在是个克死男人的寡妇。按照规矩，寡妇不能立户，霍家的产业应该由我们这些至亲来继承。闭嘴！我相公没死，他很快就会回来的。妹妹，你一个寡妇守着这么大一份家业，多不容易啊！不如把房契和钥匙交出来，以后姐夫我会好好疼惜你的，保证让你吃香的喝辣的。就凭你这软脚尸，我嫌恶心，滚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来人，把这贱人拉开搬东西，把他拖出去。我看谁敢动他一下！你怎么可能没死？你怎么穿上了军官的衣服？这不可能！荷儿，我回来了，对不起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你还知道回来？我还以为你真的死了。我的错，以后谁也欺负不了你。刚才是谁说我死了？是谁要抢我霍家的产业，还要欺负我媳妇儿？霍将军饶命！是他，全是这个毒妇的主意！是他非说你死了，非要拉着我来抢房子的，不关我的事！苏文宇，你别碰我！都是你这个丧门星害的我！我跟你早就没关系！瞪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这是兵部下发的特赦文书。我霍征因生擒敌守将，立下首功。林氏因千里送粮救助全军，被朝廷封为安人。朝廷已赦免我夫妻2人的流放罪疾，恢复良民之身。朝廷已封我为正七品把种。不该是这样的。高明夫人的位置应该是我的，荣华富贵应该是我。把这对私闯民宅、意图抢劫的贼人绑了，送交县衙大牢。蝶恋花，千古佳话，似水中月，你这镜中花。竹篱笆，木琵琶，碰巧月下，谁在弹唱？思念远方牵挂。那年仲夏，你背上行李开家，古道旁，我郁郁来闲暇。苗里秋千，都是他自己选的路。别想了，都过去了，我们好好过日子。我霍征是个粗人，这大半年来，多亏了大家照顾我媳妇。如今我拿命拼出了头，脱了罪疾。主帅给了我半个月的探亲假，我决定3天后在咱们这大瓦房里正式迎娶林禾过门。大婚那天，霍家流水席摆3天，村里老少爷们儿谁也不许缺席，全都来给我霍征捧个人场。好，霍爷敞亮，恭喜霍把总，恭喜领军赶来了。三之下，蝶恋花，千古佳话，似水中月，情意这镜中花。竹篱笆，木琵琶，碰巧月下，谁在弹唱？时间太仓促，这料子不够软，绣花也不够密。荷儿，等以后我立了更大的军功，一定给你挣一套真正的凤冠霞帔。傻子，什么凤冠霞帔，都不及你拿命给我换回来的这张良民籍，也不及你千里迢迢赶回来娶我的心意。这套喜服是我这辈子见过的最美的衣裳。荷儿，嫁给我，委屈你了。以后我一定会让你成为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。我现在就很幸福，有你在，我就很幸福。骑士到，迎新娘。荷儿，我来接你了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交拜。各位乡亲，天地神灵为证，我霍征是个粗人，只懂打仗搏命，但我今日立誓，此生唯有林禾一妻，绝不纳妾，绝不收通房。我若有半点负他，让我万箭穿心，死于乱军之中，死后不得超生。
送入洞房。荷儿，你真美。看什么看？还不喝交杯酒？谁在弹唱思念远方牵挂？那年仲夏，你背上行李开家，古道旁我与月来闲暇，庙里秋千我哭打开看看。荷儿，从今天起，霍家的库房钥匙归你，我的俸禄归你，我的军功章归你，我这条命也归你。你指哪儿我就打哪儿，你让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。我不要你的命，我要你好好活着，陪我一辈子，陪我看日出日落，陪我儿孙满堂。夫人慢点跑！将军马上就进城了，小少爷都快被你抱得喘不过气了。我回来了，这次打得好，北蛮子投降了。皇上准了我半年的假，从现在起，谁也不能把我们分开。我要好好陪着你和念儿。好，将军大人，厨房里炖了你最爱吃的粉条红烧肉，还有你爱吃的拔丝地瓜，就等你回来开饭了。回家。